有什么硬硬的东西丢在里面。 民众站在洗衣机前一步都不敢靠近，一个坚固的不明物体就这样直接冲破洗衣机的玻璃，还不停猛烈旋转，吓坏现场所有人。它的机器里面全部都是玻璃呀、你看。 玻璃碎片不停在洗衣机里旋转，发出清脆声响，根本没有人敢上前关闭机器，检查到底是什么东西被丢进去洗衣机里面。 황당하게도 이 사고는 한 손님이 아기 유모차를 세탁하겠다며 유모차를 그대로 세탁기에 집어넣었다가 발생한 것으로 추정된다는데요. 南韩媒体报道，新加坡一间自助洗衣店疑似有一对夫妻异想天开，把婴儿车丢入洗衣机内。不过，马来西亚媒体报道，这对夫妻丢到洗衣机的事实上是婴儿护栏，事后机器不但受损。 还必须负起赔偿责任，所幸无人因此受伤。不过，美国这起意外却差点闹出人命。 Of a guy playing with a 1-year-old by putting him in a washer, and then the door automatically locks and the washer turns on. 监视器拍到美国一名保姆的男性友人竟然无聊到将小男孩丢入洗衣机内，没想到洗衣机的门瞬间关起来，两个人就对着机器又敲又打，最后在店主紧急拔掉插头下才结束这场闹剧。小男孩也没有大碍。西班牙也发生过有人将打火机丢入自助洗衣机。 不料洗衣机冒出火光，瞬间爆炸，威力大到把整个入口都震飞，场面宛如被飞弹轰炸过，十分夸张。自助洗衣机为旅居在外的民众带来便利，业者也希望民众能够好好珍惜，详阅操作说明，并在投入衣物前检查是否有不能放进机器内的物品，切勿为他人以及自己带来不必要的困扰。三立新闻谢天豪报道。